你会不会想知道这个羊的腋下在哪里？哦，我看到了。哎呦，你为什么要戴上手套？卖产品的就像卖珠宝一样的卖。哇塞，他这样子一来，我手都不太敢碰他的皮件。他开价900，我讲100，他不会生气。对，是因为不会生气，是因为在录影吧？没有。这条罗汉如果很名贵的话，他的身上呢还能出现一个汉字。啊，身上还会出现字啊？每周一晚上10点，三立都会台30频道再准时录。